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Tony 鬼扯蛋。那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一款我觉得蛮疗愈的益智小游戏。我是在那个 Steam 的特价页面看到的。然后原本我只是要拿来就是斗阵二那个列队很久嘛，我想说拿来杀时间用的。啊，结果玩着玩着，我觉得还不错玩，推荐给大家。这款游戏是由柏林的游戏设计系的学生做出来的哦。那他们工作室在之前就有设计，好像三款还是两款类似的益智，有点像益智桌游的小游戏。然后音乐都很疗愈，然后也都是偏休闲的种类。那我先跟大家讲讲规则好了。直接进到游戏。那首先，它右下角，它这个牌有点像你抽那个桌游的卡牌，它这些卡片都是随机的。然后它有分一些物件种类，有树木，随便点给你看，树木，然后轨道，还有这个就是黄黄的，有时候会是紫色啊，有点像寒极，我都叫它地壳。就萨克买地壳那个地壳，然后还有房子，像这个这一片就是综合类的，它左下这一边是房子，右下角是地壳，上半部是树木，然后跟最后一个是水池，主要是有这几个物件去构成。那你会看到它们上面有这个数字。是代表那个他们据点任务的需求数。那比如说，这里五个，那它都需要相当于五个树木物件的数量。啊你不能超出去哦，你超出太多的话，超出去的话，它就会算你任务失败。然后加刚刚好的话，它就会打勾。对，其实它，你看它这个都有辅助好，给你们看靠近一点。你看它上面。有白边跟红边，红边就是意思说它物件之间并没有做连接，不相通啦。像这个是空地嘛，然后我们这个大部分都是树木，所以你看上面跟旁边树木就对了。那你看我这样一转，空地对空地，那它就是会显示白边，然后上面也都是树木的话，就会完美的契合。然后你看这样按下去。你的据点任务就完成了。那完成的话，你右下角的卡片会增加几张牌。那如果说这些卡片都没有的话，那你就 game over 了。对，那任务整个游戏都是围绕着这个据点任务，因为你要去增加你的卡片。然后它还会有出现一个是有点像圈地的机制，我现在随便点出来，先玩一下。然后像你可以现在像是我会滑鼠指到这个圈地任务，它上面会有显示那个红光，那红光的部分就是我们还可以扩展出去延伸的范围，它怕你一开始看不懂，所以有这个提示，那你就可以根据这个会比较好做确认。哦，这个看起来是会有圈地任务的哦。因为它右上角多这个箭头，我们试验一下。好，你看，果然右上角有箭头，就表示它会有这个立一个旗 flag 的旗帜的意思，就是它会有额外的这个圈地任务。那你要把刚刚我们讲的物件的邻边这些全部封好，像是我现在如果塞这一块，这可以回复，我先塞给你们看，我塞这一块。你看它圈地又变得更难，你要把它圈起来才会有，它会奖励你卡片，所以这时候你不能把它圈起来，你要这个可以拿去做其他任务，或是封其他边，随便你看你想怎么用。那我这边先随便放，那这边我直接先圈起来给你们看好了。你看这里它，你滑鼠移到这边，它只剩下一边了，所以你现在随便放。它就会圈起来，完成据点任务，那你的卡片就会增加。那这就是他们大致上的规则。哦，还有一个规则是，
比如说你，如果你六个一，这六角对吧？一二三四五六，对，你六个角如果对应的物件都是完全一模一样的话，它会额外奖励你一张卡片，叫做完美连接。可是我现在玩一个完美连接好了，可能不是那么好找。那你要怎么找完美连接？其实最无脑的方法就是一样，你直接去看这个，你移到上面看有没有红红的边，有就是不行，你要全部都是白边才可以。用这边好了。你看哦，现在这个下去这一块六角形，它就会是完美对接。然后你看，下52张，它就会显示完美对接。那你主要还是以圈地的任务为主啦，圈地跟封地为主。好，那这就是它基本的玩法。那我来跟大家讲讲我的一些个人小撇步。那完整的有一场我玩，好像17000吧分数，那时候才刚买第一天，我觉得还算高分。大家可以去参考那个 VOD， 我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栏连接。好，那开场通常我会先把同样的物件类都先放在一起，放在一起。这样之后有任务出来才会比较好用。水路跟铁路有点麻烦啦，所以先放树木，先集中树木。树木是通常是最容易的。哇，他这个刚好两个死角对接。这里我可以给大家另一个小技巧。开场比较能用啊，后期如果你卡片比较少的话，这招其实有点赌博。你可以先，比如说你看后面哦，有大量的树叶，那你就可以先。虽然我现在看起来乍看之下这两块没有连接嘛，因为树木任务都没有破到，你看数量都没减少。可是我先这样子放，然后剩下的这样子去做连接，就可以了。就你不一定要一张就马上连接好，你可以先隔一块地。那缺点就是像我刚刚讲的。如果你后面刚好没有可以连接的卡片，那你就完蛋了。好，那我们集中，你看我左下角集中了树林嘛，那这时候我右上角可能就会有其他的，像是这个地壳，有同类就放在一起。那你又刚好抽到树木，所以现在我还是一样把它集在左下角。那又遇到刚刚那个情况了，这回可能有点衰哦。那我选择先这样吧，这样可能也许比较好练。哇，我是不是玩到什么高难度模式啊？不过你可以作弊一下，像你看到这边树林很多，那你就先这样子好了，这样说不定比较好练。可以吧？完蛋了，我不知道行不行呢。好，没关系，左上角我们就集中房子区。好，这样子，你看刚刚那招又用到了。好了，就点下去，然后这里还可以出来，那其实就蛮完美的。那左下角就继续挤树林。现在有铁轨，然后铁轨就放在一样那个区域。你看，现在你集中起来，那你之后这种大数量的任务就会很好做，通常就不会太困难。那一样，这个是买地壳，可是这个是死角边。那你看，你可以看到又有其他地壳，所以你一样用到我们刚刚那个技巧，就先这样放就好。然后树林一样集中起来。好，这个可以连接好，你就又可以扩建出去了。然后我们又遇到一个150数量的树木，所以你可以这样子，又连好了，一下要剩下3。所以一开始开场，你先不止开场，其实
你就把物件全部集中在同一个区域，同一个区域，那你遇到很大量的任务需求数目的时候，就不会太棘手。接下来还有一个小撇步是，我会根据任务的需求数，剩余的需求数去做不同的卡片分配。像这个，它只剩下三颗，又要封地的话，其实我就会开始赶紧的，一边做任务一边开始封地了，不然它之后像我这个扩建出去就会很麻烦。就是在如果你任务需求数快完成，可是你又需要封地的话，那我这时候就会开始一边封它的地。那如果说离任务目标需求还很远的话，那你就可以像小时候下那个五子棋有没有，一直让它能扩出去的边越扩出去越好。像这边也是，来这边你通常这边怎么扩都一样，它扩出去就只会是一格在这边。总之你就像像你这样子的话，你只会有侧边这两格嘛。可是如果像我这样的话，就会变成一二三三个。那这个水雾我先随便放了。你看这样子的话就是三个。这边还不能放，是因为现在它有铁轨，它铁轨规定要有铁轨才能放，所以不然原本会是有一二三这三个的。总之你就像五子棋一样，把你的纸有那个活口尽量往外扩出去就可以了。我还有一个小撇步是，比如说像现在树林之后，我们假设我们越扩越多，扩到可能好几百万颗了。我先随便盖一盖。树木嘞，树木，好，没关系。像你看现在数量还不够大，要到很雄伟的时候。有到，当你的树木大到达一定，你觉得可能500棵，或是我不知道，我自己是体感啦，你觉得太多的话，那我这时候就会选择另外一边破任务或是封地，然后一边进行第二区域的或是第三、第四的扩建。像现在我假设啊，我觉得我树木太多了，然后刚好我有树木卡，我就会开始进行扩建。我觉得把这里称之为我的树林二区，我就会开始建构我的树林。这张不能用，为什么会封死？我就会开始一边做其他事，一边盖我的第二片树林。因为它游戏规则是你超出任务需求，它就会打叉叉嘛。那这样你就加不到卡片。所以当你觉得数量太大的时候，请务必一定要开始盖你的第二个那个物件的区域。再来，我每下完一张卡片，我第一个会检查就是我还有没有，因为到最后你会玩的会很大，你可能会有点乱，所以我自己有一套 SOP 是，第一我会先去看有没有任务我是没有完成的，那再来就是有没有那个封地任务，像这个是我也没有完成的，那这两件事会最优先去做，因为它能最直接的增加到你卡片的数量。那这是我自己的玩法。好，希望大家看完这个介绍能对有这个游戏有基本的认识，大家有空可以来试一下，现在打着特价，我记得只要100多吧，好像173到5月6号之前，所以可以赶紧的赶快去玩。好，就这样，拜拜。